克洛伊来到了和达蒙说好的地点。没事，有车撵他。Shit. Is that blood? 我怕我来不及上车。谢谢周漏月。谢谢一路抬头向前走。这血是怎么回事啊？谁流鼻血了 ？Frank。怎么？什么情况 ？Shit, this is bad. I'll get you help, Frank.But first, I've got to help Rachel's mom. Oh, 是 Frank 的血是不是啊？有可能哎，因为这车是 Frank 的。对 ，Frank 手上的血是吧？他扶着车完事进去了，或者是跑了。这个地方是木材厂吗？我来听过演出的。Where the hell is Sarah?不是恐怖游戏啦，剧情游戏。写的什么 ？Don't mess with 什么？啊，不要来惹达蒙·德里克是吧？达蒙·梅里克。Don't tell me what to do. 这片地方好像是他的，他在这里做生意，不知道什么的。Don't tell me what to do. 这是什么 ？Glad to see the bone made it. 哦，嗨湖。达蒙好像是在这里做生意，但是而且还在这里养狗。但是这个 Rachel 不是 Sarah's got to be in here somewhere. Rachel 把大火燃起来以后，这里也就被烧了。A knife might not be a bad idea. 葫芦丝 Never thought I'd have to say that. 拿着拿着。哎呀，就我这小劲儿，怎么跟人打？雷电，雷霆，是你护我，不是针对你。那警察，完蛋了，达蒙，没什么，什么意思？现在雷霆已经被达蒙发现了，知道雷霆是告密的了，他肯定要去找雷霆去。哎呀，我真挺后悔的，不应该告雷霆，我应该把锅甩到另外一个人身上。Frank's couch is toast. 第一章来的时候 ，Frank 坐在这儿，还帮我拦了一下架呢。我还在这儿看到了一只狗，记得吧？摸了摸它，找到塞拉。Sarah's got to be in here somewhere. 塞拉可别没喽。原先这儿有一个失业的人躺在这儿。No. 啊？怎么了 ？Shh. Everything's going to be just fine. 干嘛呀？安乐死啊 ？Just a little longer, and all your troubles are going bye-bye. What the fuck？ 詹姆斯真的太坏了。Just want to meet my daughter. Can't you understand?Why does Your daughter? Jesus. So that's what he's worried about.
Can't let the public know the mother of his daughter is some junkie. I just want to see her. You don't have to. Shut up. James Amber wants you out of the picture, so that's what's going to happen. 唉 This is so messed up. 超自私。我。After all, no one believes a junkie. No. 我只是上去捅他一刀，捅他一刀，然后。He said you've been sober a year. Respect. It's hard to kick this shit. You can do this. 哦，对，我拿钱来了。呵呵呵，给你钱，拿钱走，放人。Damon. What the hell are you doing here?有小偷偷袭，你的钱在我这儿，我肯定不偷袭呀、啊！现在上啊！我觉得我先礼后兵吧啊！我这会儿都出手汗了，哎，大家说怎么办？你的钱在我这儿，还是用小刀偷袭？偷袭肯定没戏是吧？啊，我觉得也是，偷袭啥叫偷袭？他面对面就没法偷袭了。你的钱在我这儿吧，好吧。I've got your money right here. The money James owes you. How the fuck do you? 你不是就要钱吗 ？No one has to know. Just let her go, and I won't say. 哎呀！哎呀，完了！不偷袭没胜算。Over. Leave her alone. Shut up.他直接把钱拿走了。What the fuck？ 还是被发现了。啊，今天好倒霉呀、啊、！You boosted the DA's shit, got my money, burned the evidence, all that. I'm just trying to help. 我叨你。Get away from her. I said shut the fuck up. 哎呀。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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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坏了。Go to your fucking happy place. 哎，我是不是选错了呀？他被注射了。Why? Let this be a lesson, kid. Make good life choices, or you'll end up like her. Now, what do I do with Damon? Hey, Frank. What did you do?Oh, I fucked you up good, didn't I? Wow. Guess you really don't know when. 太混蛋了吧 ，Frank， 你都捅。Chloe. 要脸吗？你还 ？You don't really want to do this again, do you? Okay. Then I don't want to do this again. Come on, man.Fuck you！ 我徒手跟他打呀！天哪 ，Sarah，Frank， 加油啊！他还被捅了一刀。我头被踢了一脚，我也晕了。对呀，他们不是好朋友吗 ？Frank 可能跟他吵起来了，说他不应该捅 Rachel 什么的，结果达蒙就急眼了。这种朋友怎么能交啊 ？Frank 对他那么好，他上来捅了 Frank 一刀， Sarah? 捅急眼了。你怎么又在抽烟？什么情况 ？Chloe Price， 这是做梦有可能对吧 ？Frank 呢 ？Where's Frank? Or Damon? Your friend, Frank?Took care of Damon. 真的假的 ？You don't need to worry about them right now. Sit. 你 Sarah, 被打了一针怎么样 ？Are you okay? We need to talk about what happened. I am so so sorry. Rachel can never know.啊！不能知道是詹姆斯绑架了你是吗？
I think you need help. Let me call someone or something. I need you to listen. What James did, hiring that thug, shooting me up with... He's a piece of shit. And I promise that Rachel can never know. Ah. 你是不想让詹姆斯身败名裂是吧？还能保证 Rachel 有一个美好的生活是吗？让他这么虚伪下去。Tell me why. Doesn't she deserve to know what her father did? No. Rachel deserves a loving father. A father who cares for her. James is a liar. James is a desperate man who loves his daughter. And she loves him. 那你呢? Tell her what happened here. And you'll take that away from her. Forever. 但是他最起码他有权跟你见面吧，对吧？哎呵，我问错了。The truth? What's so great about the truth, Chloe? Why are you saying all this? Because James is right. He's taken something from me that I might not ever get back. But he's right. I'm broken. 但是你真的挺坚强的，你都戒毒了，哎，我真的不相信有人能戒毒的，结果又被注射了一针。No, you're not. You're stronger than you realize. You don't know anything about me. I know Rachel needs you. I know loss.我失去了最好的朋友是什么？是说 Max 吗？哦，这里应该说失去了父亲。I lost my father 2 years ago. How? Car accident. He was picking up my mother from the grocery store, and a truck ran a red light.And that was it. I'm sorry. 哎，也没别的能说的了，只能接受现实。You don't know what this is to me. Every pain. Every fear. Gone. No more sadness.No more grief. Why would anyone not want to feel that way? Ever. 你都已经戒毒一年了，不是吗？这次到底是想让他复吸，还是想让他过量？我感觉是想让他过量，过量致死。塞拉死了嘛，大家都知道他是个瘾君子，那也就不会多去查什么嘛。达蒙也可以洗脱嫌疑。I read your letter to James. You beat this before. You can beat it again. No. I can't. I recognize I might not know what the fuck I'm talking about here, but I just... I wish you could know how amazing Rachel is. I know. She's fearless.She's brilliant and talented, and she feels so much. 谢谢周乐月。She's so strong. She's had a good life. Raised in a loving home, given opportunities I could never give her. At least talk to her. She's felt like something's been missing her whole life. She told me so.That something was you. She didn't miss anything. She has a perfect family.
他们家不完美好吗？ Rachel 很知道他爸爸是个什么人的，觉得他爸挺虚伪的，早就觉得了。塞拉是戒毒之后才决定来找 Rachel 的。Even without all this shit, the Ambers are far from perfect. James is an elitist asshole, and Rose lets him walk all over her. Maybe. 不是罗斯是什么都不知道，他不是让他为所欲为。Rachel needs, though, is not to have her father taken away from her. He doesn't deserve. It's not about James. It's not about me, and it's not about you.It's about Rachel. Tell her what James did, and you'll be killing him for her. You understand that, don't you? You lost your father. Do you really want to put Rachel through that? Hmm. 那你还想见她吗？ Don't you want to see her?You came here for it. You got sober. You deserve the chance to know your daughter. 他要一吸毒的话，他估计。Nothing can change the mistakes I made. I'll never get to be Rachel's mother. Not really. But there's one thing I can still do for her. The only thing I can do.Let me give her the father she deserves. The one who raised her, protected her. The one who loves her more than anything. You can do whatever you want, Chloe. You have the power. What you have to decide is whether you're going to protect Rachel.Or cause her even more hurt. 谢谢乔家大少，还有 Smith， 喵星人十八号。Tell her I was never here. Let her have what peace she can without me. 还真是啊，这一天是母亲节。Wait， 塞拉真是够伟大的。我塞拉应该是决意要走了，我就说一句，我会照顾好她吧。I'll take care of her, you know. I believe you. Goodbye, Chloe. 绝望的走掉了，我总觉得这段像是在梦境里。Frank 呢？那场大战我还没看到啊。啊，这又到 Rachel 这儿了。心塞啊，我也好心塞啊。他们一家三口还在这儿。詹姆斯对 Rachel 是没得说的，确实是爱自己女儿。但是你对塞拉真的是 ……Hello。Hi, Chloe. Rachel's just fallen asleep.我走的时候他也刚睡着，他什么时候醒？ I know she'll be thrilled to see you when she wakes up. Maybe come back a little later. 你家窗户被我砸了。Go back to sleep, kiddo. You need your rest. Can I talk to Chloe alone for a minute?Okay, sweetie. We'll be right outside. 这个眼神，看到克洛伊的眼神没有？How are you feeling? 我这一天呐，我真是。Doc says there'll be a sick scar. Maybe a tattoo is in order. Fuck yeah.
We never actually escaped, did we? We've got time. 等你好了，咱们就可以走了。All the time in the world. So, how did everything go? 哎呀，从哪说起呢？ Rachel, I've got to tell you something.有一个，这里要做选择了，告诉 Rachel 所有事，还有从真相中保护 Rachel， 要选哪个啊？这个肯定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选择，因为左上角有这个标志，而且应该是到结局了。说出真相，保护他。我是倾向于从真相中保护 Rachel 的。我觉得塞拉说的挺对的，他如果再失去他父亲，真的母亲父亲都没有了，这个家就破灭了。保护是吧？我看说保护的小伙伴比较多啊，我保护了啊，保护了，保护了，告诉所有事，我心里好难受，我不忍心。Hey, what's wrong?I failed you.I couldn't find her. I'm so sorry. Funny, you seem so confident. I really thought you'd find her. Yeah. Me too. Maybe we can try tomorrow. Maybe she hasn't left town yet. Of course.I know wherever she is, she loves you very much. How do you know that? Because why should she be any different from the rest of us?你们有没有觉得 Rachel 可能能看透克洛伊啊？ Rachel 这个姑娘很聪明的，说谎就克洛伊难受，对啊。这是之前吃饭的情景吗？还是之后？之后。Frank 没事。Frank 是把达蒙给解决了吗？没有看到哎，怎么？哦，刀在他手里，应该是把达蒙给杀了。这只狗还是达蒙给他的，他肯定……哎呦呵，用九祭奠了，那达蒙肯定是没了。他求婚了，哎呀，我的眼眶湿润了，有点难受。我觉得克洛伊真的应该去接受大卫了。没说 Frank 怎么和 Rachel 在一起的，对啊。艾略特怎么了？要退学吗？很失望啊，他很失望。他们还在玩桌游，呵，骨折了也要玩。这里是 Nathan 和这个女孩，他们两个会在一起吗？不会吧， Nathan 不是很抑郁吗？啊，怎么了？为什么走了？是因为我说的不要理内森吗？知
道真相的独自难过，其他人一如往常啊。嗯，结局还算不错吧？对，还算不错吧。虽然说克洛伊比较有点伤心啊，但是 Rachel 还不错啊。Rachel 还能够享受詹姆斯的父爱，选择了自己痛苦幸福他人。对，乌鸦还在。他们两个好开心啊，在灯塔下面。这个灯塔是一个标志性的建筑啊。正片里面刚开始 Max 就是来到了灯塔下。正传就是克洛伊没有告诉 Rachel 真相之后， Rachel 什么什么什么没看懂。还不错吧，我觉得这个结局。Rachel 还是蛮开心的，他和克洛伊度过了开心的几年。这里是克洛伊家啊，他把头发染成了彩色，全部都变蓝了。不错不错，这就是正片的时候看到克洛伊的样子啊。他们在讨论我们要去哪里呢，两个人在这个垃圾场啊，在垃圾场展开了幸福的生活。他们两个不是说要出走吗？出走了吗？Rachel was here, Chloe was here. 好开心啊。这个时候 Max 还没有回来啊。哎呀，你们不要告诉我，不要告诉我最后。对呀对呀，到后面 Rachel 哎，我忘了这个是前传，前传就结束了吗？地狱已空，结束啦。谢谢燕帆儿，谢谢机智的石头。不，前传是在正片的剧情之前的。那正片的时候，我是已经知道了 Rachel 没了 ，Rachel 死了。但是我想的是，也许在前传里面会介绍。会说到 Rachel 其实并没有死，我期待这样的剧情出现，但是第三章已经结束了，没啦，没有说啊，还没有完是吗？所有人都有机会活，但是 Rachel 必死，真的是这样吗？心好痛。你对 Rachel 说出了真相，你对 Rachel 撒谎了。啊，这是我的选择啊。哎，你们看啊，这个选择是大家做的选择啊，就是49%的人对 Rachel 说出了真相，51%对 Rachel 撒谎了。说明大家这个天平啊，就一直在摇摆，就没有一个真正的对与错的。正传尸体都没有给脸，谁知道有没有死？对，我也是这么想的，没有给脸，只是闻到了尸体的恶臭，看到了一个塑料袋嘛，里面有个尸体，所以我一直觉得可能不是 Rachel， 应该没有这么残忍吧。但是你要想，就算 Rachel 没有死，但是克洛伊最后那个结局也有一个结局是不能够活下去的嘛，所以他还是有可能有死亡的结局的。还有什么选择啊？这里的选择就有一个
是比较重要的，就是这个。他们两个要干什么？在照大头贴吗？这两个人照起来不像，哎，这是真人在照相是不是？十七个错过的电话，克洛伊打的。2013年，啊。哦，这个是那个谁，那个老师的地堡。克洛伊一直在找 Rachel， 他啊，啊，好难过呀。对呀，对呀，熟悉的场景啊。他肯定那个时候就在给 Rachel 拍照。克洛伊在疯狂疯狂的给 Rachel 打电话，但 Rachel 已经昏迷了。那完了，这就这么一小段就是解释了这个 Rachel 的去向了，肯定是没了，肯定是没了。正章里面虽然说那个变态老师叫什么来着，变态老师和 Nathan 都说了，说是给 Rachel 下药过量了死了，但是我就是因为没有看到尸体的样子，所以我说可能不是 Rachel。但是这最后一个镜头都已经给你说的这么明白了，肯定死了，肯定死了。我先说一下克洛伊吧，这个是正传的主角嘛。克洛伊在正传里面和在前传里面给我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就是在正片里面我就觉得他是一个好麻烦的人，就特别冲动，经常给 Max 找事儿啊。但是在前传里面我觉得他感情特别的真挚，特别的热烈，对 Rachel 真的是没话说。尤其是他一说说到这个帮 Rachel 搞车子啊，找妈妈呀，说就算你们中间隔着一条龙啊，什么有火焰啊，我也要帮你找到他。这个真的特别让人感动，就是你需要什么的时候一定在你身边，你不需要我说话的时候我就默默地陪着你这样子。前传让我对克洛伊的印象加了不少分。Rachel 在正传里面是没有出现的，她是在前传里面的主角。这个姑娘呢确实是很有魅力，但是她带来的破坏性也很大。你们记不记得就是克洛伊和她爸爸就是在烤棉花糖的时候，他爸好像说过，说火焰很美丽，但是也容易伤人。我觉得这是对 Rachel 的一个比较贴切的描述吧。她确实很美，很有魅力，但是她可能会伤害到你。就是克洛伊跟 Rachel 在一起以后才会受伤啊，会被开除啊，确实是这样子的。如果不跟 Rachel 出去，不会直接的导致她退学，是这样的。艾略特有一些地方说的还算对吧，就是Rachel 确实给克洛伊带来不少麻烦，但是人家愿意啊，对不对？因为什么事儿就挡不住我愿意三个字儿，是吧？最好的结局就是妈妈在灯塔那儿出现了，是吗？还有一个最好的结局啊，哎，我没玩到。他们在一起的时候，他们一起在灯塔的时候，妈妈会出现。Rachel 不是那么掏心掏肺的对克洛伊的。这么说也有道理。就是，在垃圾场的时候啊，就第一天他跟 Rachel 出去垃圾场，克洛伊就算是跟 Rachel 表白了吧，说我们之间有一种特别的感觉，我不想破坏这美好的一天。那个时候 Rachel 回答就是很模棱两可，就说是我没想到你会这么说什么的。能感觉到两个人的感情不太对称。克洛伊对 Rachel 觉得是没话说，但是 Rachel 可能这个在
在这个天平上稍微要轻一些吧，我是这么认为。 Rachel 克洛伊啊，都说完了，说一说詹姆斯吧，也就是 Rachel 的爸爸嘛。这个人真的是一个伪君子啊，伪君子。唯一值得肯定的就是他对 Rachel 非常好，非常非常好，绝对是没有二心的，不会说害自己的女儿的。谢谢周乐月，谢谢吴彩梦。除了他对他女儿好以外，别的真的一无是处。他不能让他为什么要害塞拉，就是他不能让别人知道他的前妻，他女儿的亲妈是一个吸毒的人，就这一条理由，就是已经自私到极点了。但是我没有想通他到底是想要害死塞拉，还是想让他复吸。如果说是想要害死他的话，那这个性质就又恶劣了一层了，直接要害人命的话，这个太严重了，就已经猪狗不如了，畜生不如了。他如果是想让塞拉复吸的话，虽然也很恶劣，但是最起码他没有害命嘛，他只是想让塞拉堕落下去。我不知道大家是怎么看。塞拉被注射了过量毒品死了是吧？我觉得是有这个可能的，应该是死了，在梦境里面和克洛伊在说话嘛，就像在梦境里面克洛伊和他爸爸说话一样。最让我接受不了的还是杰弗逊老师的所作所为。对，那个老师叫杰弗逊。对呀，他就是完全一个大变态，学校里面披着羊皮的狼啊，害了多少人呀。有一个特别可爱的小天使叫什么我忘了，那个小姑娘经常画一些很萌的插画，做梦症结啊，没死吧？这个不好说了，没有一个非常确凿的证据。对啊，哎，我觉得有一点就是，你们记不记得暴风雨里面啊？暴风雨里面这个塞拉是去看 Rachel 演出的，那他既然都已经知道 Rachel 在那儿演出了，他去后台找一下可不可以？他为什么非要通过詹姆斯来跟 Rachel 联系呢？这个我搞不明白啊，你们说是为什么呀？还有谁啊？刚才说到了詹姆斯，主要人物前传里的主要人物也就这几个了。再一个就是 Frank 这个人其实不错的，他属于人看起来比较冷啊，但是心地很善良，还是会辨别好坏的。他不会说因为你是我的兄弟，我就无限的去包庇你啊，看不惯达蒙做的事啊，最主要是因为达蒙捅了他一刀，你知道吗？所以他就把达蒙给杀了。前传里面的人物就这样了，再就是大卫和这个叫什么，克洛伊的妈妈叫什么我忘了，他们两个人呢，算是比较幸福的吧。虽然克洛伊经常会找事儿，但是人家两个的感情还是不错的。大卫和 Frank 都跟正传不一样啊。大卫在正传的时候他当保安去了，哦，不是说要招新保安嘛，然后就招了大卫对吧？好像没有交代为什么大卫会去高中当保安对吧？交代了呀，因为那个原来那个保安辞职了嘛，去乐队了嘛。对，大卫是保安。 Frank 跟正传里面是一样的吧， Frank 就一直开个房车溜溜达达溜溜达达那个样子。不过我感觉好像前传里面 Frank 跟克洛伊要更亲近一些，在正传里面好像 要疏远一些，个人感觉啊。维多利亚他有点坏，我只能说他有点坏，他还不至于像 Nathan 那样去做一个犯罪的帮凶，还没有坏到那个份上，他就是想坏吧。我最生气的是维多利亚去传凯特的不雅视频，那里是我觉得他最坏的时候。但是后来他跟 Max 就和解了嘛，和解以后觉得还行吧。而维多利亚对 Nathan 还是挺有同情心的，就平常比较傲娇嘛，就是大错没犯过吧。我想不起来他犯过什么大错了，对，不邪恶，但是确实挺表的，表彰大会嘛。
还有一个特别特别神秘的人物，你们记不记得？就是 Samuel， 像一个圣人一样，每天在那儿修水管，割草地。实际上，人家是一个传世高僧。前传里面也没有怎么讲 Samuel， 就是还是头上自带光环的那种，和克洛伊说了几句话，就没有什么别的了。但是总感觉他身上会发生什么神秘事件，好像能看穿世间的一切。艾略特点二，我就觉得挺关心那个谁，克洛伊的，但是好像没关心到点上，老是在人最急的时候还踩人脚后跟。但是他不坏啊，跟那个 Warren 差不多。再就没有谁了嘛，就是米奇和德鲁，那些都是算是配角吧。他们两个，这个哥哥啊特别照顾弟弟，两个人是相亲相爱啊，而且这一家很幸福的，就除了爸爸家庭条件不太好，经济方面需要援助，其他都挺好的。德鲁体育非常好嘛，马上就要进大学了，还有全额的奖学金，很优秀很优秀很优秀。 Warren 也是偷窥狂啊，是吗？情商低，那差不多。前传的人物差不多了吧，就说到这儿吧。哎，这个游戏完结了，从正传是五章吧，好像前传是三章，整个游戏就全部完了。我觉得这个游戏平淡处见惊奇，就是我的感觉。剧情方面真的是平常都很平淡，最后给你来个哇怎么会这样，而且略带残忍。配乐是它一个非常大的亮点，还有这个柔美的画面啊，这是我觉得特别吸引我的一点。虽然有人说不太适合直播啊，但是我觉得跟大家一起互动还挺开心的。好了，这个游戏到这里就完结了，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个游戏再见吧。